习哈，有一些 Python 的部分呢，再把它延伸出来。那当然第一个就是要你复习一下，因为像 Python 的部分哦，其实说真的你要马上上手其实不太容易啦。那所以哈，就是我们渐进的，以后甚至你要再延伸到 Django 啦，网页上又更复杂了。所以其实你 Python 的基础没打好的话，那当然哦，你这个后面要学习都会更困难，因为一层一层叠上去嘛哈。那下学期的部分哈，其实本来我是有点想这个暂停一学期啦，不过可能一直在犹豫啦，一直犹豫，因为同学其实还蛮踊跃学习，如果突然有一学期中断的话，那可能对很多同学来说当然会好像感觉中断学习，所以也许下学期就接着上。那不过下学期的课程虽然跟上学期名称是一样啦，不过内容上面有可能会做一些调整吧，比如说上学期讲的稍微比较慢一点，然后爬虫部分少讲一些，也许爬虫部分呢可以多讲一些。另外那个 VBA 的爬虫其实爬网络资料部分其实不是只有用 Python 啦， VBA 本身也可以，只是说 VBA 谈的人比较少一些，好像大部分想到爬网络的上面的资料，大部分都想到用 Python， 不过其实用 VBA 其实 也很多地方也都没问题啦，只是说网络上分享的比较少。那其他的话还有像我们上学期还有那个像图秀那个秀图啦，或者是说后面还有一些单元没有讲到的话，也许下学期可以把这部分多延伸出去啦。那上个礼拜的部分呢，我们主要是讲到几个重点，第一个当然就是乘法表，那这个部分的话呢，在 Python 之前讲过啦，不过我要把它输出到网页，输出到网页里面，那你就要知道说在Python 的环境里面呢，跟网页有什么样的差异哈？那当然，这地方的话是你需要去注意的。所以呢，我们之前讲过的是用那个 for 回圈哈，从一到九啦哈，所以一到十的前面那一个，然后把这些做出来。如果说我今天希望怎么样，把这个九九乘法表放到那个网页上面的话，那当然你就需要什么？你要去思考，怎么去把底下的东西放到网页里面？那网页里面特别注意哈，通常。当然你也可以直接把它输出啦，里面的话可能几个地方可能要注意一下，就是这个地方换行你可能要把它转成这个所谓的 BR， 一个小于 BR， BR， 然后另外呢其他地方如果是空白的话可能你就要知道网页上面的空白你不能直接打空白啦，你要知道有一个特殊符号，那特殊符号当然你可以网络上找一下啦，我希望就是其实那个用 Juniper 也会自动产生齁。那我们就是把这边转换之后再把它丢到那个就是 Django 里面齁，然后让它去显示出来。所以上面的话我们会有一个那个就是for 回圈齁，这个 night。那这里面的话当然里面就是第一个也许我们是直接输出来，不过最后发现齁其实网页的环境里面还是比较适合用表格。所以后来我们又把它转成一个表格，那表格部分的话呢可以设定宽大概是700个像素，好，然后呢也许是它的 border 它的框线是一个像素，那其他这个程式都一样啦，只是说你要记得就是说要转换的过程当中如果说你要把它变成一个表格的话，我的习惯是开头跟结束一定是 table， 中间插 TR 一定是那个一列啦齁，所以特别重要它一定是这样画。它画一个表格一定是先画一个外部对不对齁，这是一个 table。table 画完之后呢再去画里面的 tr。tr 就是一列。一列画完之后呢再来就是 td。td 的话就是一个的储存格。所以它会一个储存格帮你画出来。OK， 类似像这样特别注意它一定是一层先外面再两层再三。所以它其实一段一段的。那这个概念要很清楚否则的话你要把这个表格变成那个网页上面的这个 table 才有可能。OK， 那这个部分为什么要特别强调？因为以后的资料库如果你要输出到网络上面的话，比如说我今天有一个 SQLite 资料库，或买 SQL 或者其他资料库，那我要秀到网页，一定会用 table 把它包装起来OK， 所以如果你这部分不熟的话，以后你要把资料丢到这个网页上就是会有问题齁。那第二个的话呢还有什么重点，就是说你输出之后的话齁其实
还要想到啦，以后 Python 它一个蛮重要的一点就是说，你要去把网络上的资料爬下来，像网络爬虫有没有？网络爬虫其实里面都要去爬什么？爬这个 table， 爬 tr， 爬 td 哦。所以有些人哦，对这些标签不熟哦，你要把那个像网络爬虫学好哦，也会有问题。所以其实这个跟网络爬虫啊，哈，其实一体两面的啦。如果你这些熟的话，其实有些东西就变简单了。但有些东西如果正像你不熟的，可能就是会遇到蛮多的问题啦。所以层层一层一层的环环相扣哈。那这上个礼拜的部分，我们把它 run 起来之后，基本上就可以看到它是会是一个那个就是九子乘法表哈，把它变成一个表格，然后把它 run 起来之后，好像这边把这个专案把它 run 起来之后的话，那这个做好之后啦哈，那当然还可以什么再做那个底色啦，比如说我这边有一个 i 跟 j 如果等于5的时候，那就是把底色改成什么呢？底色哈改成那个黄色有没有 ？RGB， 那它是16进位的 ，A 不一到零到九，好，然后 A 到 F 刚好16进位，16进位，那两个刚好是 RGB 哈，所以这个是黄色了，红配绿就黄色，所以把它 run 起来之后的话呢，当然哈，我们如果把它执行起来，那上礼拜的部分的话就 nice 就是那个我们可以把它执行，然后这边的话呢，假设网址。我们是有一个哈，九子乘法表，我是给他一个 night， OK， 那这边的话呢，就是输入他的，啊，那这样的话呢，咳咳就可以把这些结果给秀出来了，啊，基本上其他部分的话变化哈，可能就是自己再花一点时间呐，尽量去做一些变化。另外呢，也可以哈，把那个网络上的资料抓起来，也可以把它显示出来。后面我们还提到，比如说，复习一下上学期的那个网络爬虫，比如说爬一些什么开放资料。或者是什么会员资料啦，爬下来之后一样要把它秀出来。其实做法跟这边蛮像的，一样要弄一个 table， 然后一列就是 tr， 里面的资料就是 td 哈，所以后面还会再提到。啊，甚至呢，把那个资料库的资料抓下来秀啦哈。这是第一个，就是上个礼拜的重点一。重点二的话呢，就是我们有个 MANS CAI 哈，啊，这个 MANS CAI 的话呢，会有个 in 跟 out 的问题。那所谓的 in 哈，就是我今天输入这个地方呢，它会先跳出什么？这是几月的问题。那这个部分的话呢，实际上就是一个 view 加一个 URL， 里面的话呢，就是动态的先抓什么？抓这个从1到12月的英文先抓一个哈 ，July 嘛哈。那这边的话呢，我们是几月？那再来就是说呢，我会把这个的结果，因为它这本身是一个表单，好，所以你会发现呢，按右键哈。把它检视原始码，里面的话就是一个 form， 它 action 给谁呢？ action 给这个 MANS CI out， 哎，丢给他哦，然后用 get 方法哈。那特别注意哦，这边有一个比较特殊的用法，就是叫什么呢？ input name 等于 q， OK， 它的 type 呢就是一个 hidden 是隐藏的意思啦。那隐藏的 value 哦， value 就是里面放什么东西， July。啊，实际上因为齁，这个叫隐藏栏位哦，这个隐藏栏位蛮好用的。这隐藏栏位做什么呢？因为你要把这个资料齁丢过去的时候呢，如果你没有把问题也顺便丢过去的话，它没办法做判断。那可是问题来了，如果你要把 MANS IN 里面的资料丢到 MANS OUT 里面去的话，诶，特别注意哦，如果你跨了网页之后哦，里面原来的变数就会消失哦，它没有办法说你要跟着就带过去哦，所以基本上哦，假如没有这一行的叙述的话，那后面就没办法玩了。除非说你还可以用另外的方法，用 session， 不过 session 我们还没讲到 ，session 可不可以？可以 ，session 也就是说呢，哈，也可以跟着这个资料哈带到下一个网页是没问题的。所以 session 很多时候是用在所谓 log in 啦，哈，登录有没有？你输入账号密码。如果你有这个 session 的话，有点像通行证，你才有办法再去看到其他网页里面的资料。像论坛里面，如果你没有登录的话，你也看不到资料；或者你像老大的系统，如果你没有登录，也看不到里面的系统。啊，道理是一样的哈。所以这部分的话呢，我们里面有个 hidden， 然后呢，它会顺便带一个几月哈，就 July 过去。所以我今天假设我输入的是一个错误的，它一样会跳出这个。那实际上跳是什么？跳回来之后，在这边显示一个红色的字而已。啊，正确的话呢，就是比如说我输入，正确的月份好了。
那它会怎么样呢？它会直接呢就显示正确，答案正确。OK， 哦，那，啊，这边的话呢，哈，实际上程式上礼拜有特别强调，就是第一个呢，我们要先做什么呢？哎，先做那个 MANS CAI 的这个 template 哈，就是它这边我们会需要什么？会需要有一个网页，这个网页部分的话，就前面那个网页，就刚刚看各位看到的这一个输入的网页啦齁。啊，这个网页里面的话呢比较特殊，就是说这边要预留一个变数，可以接收什么？接收它传过来的那个乱数产生的月份哦。OK， 所以这边的话你会发现这边有个 Q 哦。这个 Q 实际上就是说齁，产生之后丢过来的齁，啊，里面的话会有这个 input type， 这边 input name 齁，啊，等于这一个啊 type 啊，关键就是这个它的形态是 hidden， 是隐藏栏位。好 ，OK， 那再来的话呢，就是我们会需要在 view 里面做一点事情，所以 view 部分的话呢，底下这边我们就是把 in 的部分，那 in 的部分实际上就是什么？就是把乱数先产生。那我上个礼拜有讲过啦，就是会这边会多一个空的，空的话就把0空出来，那就是1到12的位置， 1到12的位置，然后呢，这个 mans 去接什么？接 random 点 random range， 就是乱数产生1到12的乱数，随便帮我产生一个之后，再去抓什么呢？假设它乱数产生，刚刚是产生好像应该是7吧，所以它就把这个7的数字带到这里啊。中括弧表示是有个串列，到串列里面帮我把这里面的第7个抓过来，它找到了第7的位置应该是第8个，7的位置东西抓过来，所以抓过来的话呢，那就是 July 的话呢就会丢给什么？丢给 Q， 所以 Q 里面就是 July。 OK， 好，所以这应该可以看懂这意思啊。上面是一个串列嘛，把串列里面的 7的部分的话就第8个抓过来放给前面的这个变数，好啊。再来的话就是 这个 return转换网址到哪里呢？到这个 MANS CI 的这个 template， 顺便把什么呢？把这个 local， 就是把我们现在的这个 Q 里面就放 July， 有没有？把这个 July 顺便丢给这个网页去显示。所以这个网页这个 templates 就这个嘛，其实就是我们刚刚讲这个里面也会有个 Q 对应，所以它就会显示问题为有没有 Q 就先出现了嘛，然后呢这是几月呢？所以你会看到在网页上面看到就是问题为这是几月呢，有没有？应该可以看懂那个意思啦齁。所以如果你这个流程都懂的话齁，未来你要设计一些游戏就比较简单了。比如后面我们还有一题啦，请猜那个乱数产生1到 20， 随便猜一个数字。那当然也一样，就是你要先乱数产生一个数字，但是你不能先让使用者看到到底他乱数产生哪一个，让他猜。让他猜啊，他猜完之后送出，再去跟他讲比那个数字大还是比那，所以要弹回来，有没有？错了也要弹回来，然后但是要显示什么？那个稍微你输入数字要大一点还是小一点，要给一个提示嘛，对不对齁？ OK， 类似像这样，那这种应用齁其实会蛮广泛，里面其实背后呢关键的技术齁就是这个所谓的隐藏栏位。但是隐藏栏位在这一题其实还蛮合适的。为什么？因为我们并没有把什么把那个答案呢夹在这里面。所以你这边的话，假设我这边按右键直接显示好了，直接显示原始码。那因为我里面夹带的东西 value 啦，其实 value 就是那个月份。但是如果你换一个题目好了 ,1 到20好了。如果你把那个1到20的答案夹在这里面的话，那可能就不适合。为什么？因为如果聪明的人像我就直接按右键，然后呢看一下里面到底答案是什么，我就直接输那个答案比较好了。所以呢如果你用那个猜数字游戏，假如你把那个1到20那个答案已经先夹带的话，那可能就会出问题了。所以这一题如果用隐藏栏位，就是猜数字就不能用隐藏栏位，那可能怎么样呢？你就要选择用另外的方法，不能被看到的就是用 section。好，那 section 我们还没讲到，不过后面会提到的齁，请各位先把那个上个部分齁，上礼拜部分再把它稍微重点齁回顾一下，然后呢尽量呢去理解齁我刚刚讲的部分。那最重要的可能技术上比较
需要注意的就是那个跨网页的那个资料传递如果你是用那个原来的方法，你要丢资料资料会不见哦。OK， 所以从那个 MANS CI in 到 out 如果没有用隐藏栏位，资料就不见，不见的话你就没办法判断了OK， 那请各位先稍微把那个上礼拜部分回顾待会我们再针对那个后面的题目